对李宗伟撒娇，叶倩文说我的手有点痛。叶倩文来马开唱，邀请偶像李宗伟当嘉宾，并开场前台下一片混乱。不出所料，演唱会开始不久，叶倩文便点名李宗伟上台合照。可不可以拍张相啊？我哋如果你唔介意嘅话 ，OK OK， 到我度。佢哋啱啱结咗婚，所以你要俾啲掌声佢。对不起啊，没记得。哎，萨磊姐，你不是来唱歌的吗？怎么变成小粉丝了呢？叶倩文遇见偶像不仅失控，还公然对李宗伟撒娇。宗伟，我的手有点痛。天哪，台下还坐着准太太黄妙珠呢。萨磊姐，还是放过李宗伟吧。还收影娱乐在 live。